主料节瓜500克，辅料腐乳2块，蒜蓉、白糖、盐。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节瓜去皮洗净，切成块状，腐乳2块，用勺子把它压成糊状，热油锅下蒜蓉和节瓜块一起炒匀，然后倒入备好的腐乳酱炒匀，并加入适量的开水和一点白糖煮至节瓜熟透，最后加少许盐调味收汁即可。烹饪技巧，腐乳本身带有咸味，所以最后调味时要适量少放盐或者不放盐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